大家好，终于我们又能够聚在一起，而且我们能够面对面的一起唱，真的是很感动。谢谢你们今天都一起来跟我飞行。其实距离上一次的新加坡的演唱会是在2010年11月27号，距离现在已经有12年的时间了。哇哦，谢谢。但是你12年前你有来看我的演唱会吗？你不是才13岁吗？还年轻，一切都很难。很高兴今天又能够在12年后然后再站上新加坡的舞台。谢谢你们还记得我，然后来现场支持我，真的很谢谢你们。最重要的是，我想问大家，你们好吗？飞行几千公里都在隔壁，你在顶点，我有意，我用关心悄悄地参与，好爱你，任何风景都不如你。今天呢，在新加坡我们有一个比较特别的环节，哎，我都还没有说什么，你们就如果我说特别的环节，就是就唱到这，特不特别？直接唱后来，还是我现在就唱后来？哎，很难得，我说我要唱后来，下面的人说不要。我们这次的演唱会有两种版本，一种是4面台的版本，一种是3面台，因为场馆会有不同的设计。那如果是3面台，有一些道具啊或者是东西就不能够来，但是为表我们大家的诚意，然后来到新加坡，也希望能够有一个特别的环节，就是让你们点歌。这是我给你们的暗示，但是都可以好吗？来看你，陌生的城市啊，熟悉的角落里，也曾彼此安慰，也曾相拥叹息，不管将会面对什么样的结局，在漫天风沙里望着你远去，我竟悲伤得不能自己，多盼能送君千里，直到山穷水尽。我对你付出的青春这么多年，换来了一句谢谢你的成全，成全了你的潇洒与冒险，成全了我的碧海蓝天，那许你的海誓山盟蜜语甜言，我只有一句不后悔的成全，成全了你的今天与明天，成全他许你的海誓山盟蜜语甜言，我只有一句不后悔的成全，成全了你的今天与明天，成全了我的下个。3、2、1，你都如何回这笑或是很沉默，这些年来
都没有人能让你不寂寞。后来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，可惜你早已远去，消失在人海。后来终于在眼泪中明白，有些人一旦错过就不再。今天真的谢谢所有的你们，希望大家能够健康平安。这笑或是很沉默，这些年来有没有人能让你不寂寞？后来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，可惜你早已远去，消失在